张华哥，啊，这个我是隔壁村的那个洞仔啊，阿道姐叫我来你家跟青青处对象。哦，你就是小洞啊。阿道姐叫上门。是，这你和我老妹何老懒，我大炮也就放心了。那我大炮哥就开门见山，也不拐弯抹角了。嗯，啊，你一个月能挣多少钱？能够养活我老妹了吗？大炮哥，我懂你的意思，你放心，我会对青青好的。虽然我每个月只挣3-5万块钱，但是我保证会让青青幸福的。姐姐，我看现在就很幸福。我看小东不错哦，你看又努力又上进，帅气，跳。这样，你去搞点菜来，我和小东搞一杯啊。哥，你去弄呗。你看现在这样的场合，我去合适吗？这么轻有啥了不起的？不是看到小洞又进了风帐，我才懒得伺候你嘞。哎，发展挺快的。来，小洞啊，哎，来陪大炮喝一杯啊。大炮哥，你炒菜肯定好吃，可惜我不会喝酒。哎呦，小东，你不会喝酒？那以后我们没有共同语言，我看这么轻松难搞哦。大炮哥，我就陪你喝一口吧。好，来，哥，厨房的菜还没弄好呢，喝什么喝？我来。我。来，东哥喝。哎呀，我真不会喝酒，我陪你喝一小口吧。哎呦我的妈！来，喝。啊！哇！东哥，我都干了好几杯了，你这杯咋还没干呢？我就陪你喝一杯啊。一个人做，吃两个人吃，哼！来喝。哎呀！小豆啊，你们慢慢喝啊，我到厨房那边再弄点菜啊。真是高手！哇，真是高手，真是高手！哎呀，香！哎，青青，这杯子太小了，我们俩。万万喝过瘾点。哎呀，东哥，我就知道你能喝，你这话说到我心里去了，干。哎呀，哥搞点花生米来，我们好下酒。有人花生米搞完菜了还搞花生米，一口酒都没得喝，哼。好酒啊！一腔劲酒，杯莫停。哈！哎呦我去！哎呀，相见恨晚啊！你知不知道，我的出生，就是为了遇见你。哎呀，我看他们俩进步还蛮快的嘛，这是我看成。嘿嘿，小东不错，嘿嘿嘿嘿，兄弟好，这进度有点快。多多呀，再信才呀，握在手。东哥，你说，感觉这气氛有点奇怪。不求同年同月同日生，但求同年同月同日生。这差点钱都还没给呢，这发展也太快了吧！我小不行，我青青。天地为证，日月可见。你我兄弟二人义结亲来，歃血为盟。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。你这混蛋！